看了这个秩序守静，安静的静，笃是笃定的笃，静笃笃，在这里头就是十二分极致的意思。就你看我们这植物它长得这么大，其实它是从根部开始的，在某一个时节适合它的时候，它从根部开始长发芽长开花结果，到最后它还是落入在这底下的。做任何事情吧，都是要从根部开始，永远都是需要回到最原始的地方去问自己。然后现在都不是推行沉浸式体验吗？为什么会沉浸式体验？因为沉浸式体验就是你不刻意用力，在这个环境里头，你和这个环境是融为一体的，力的作用是相互的，你用力就会得到阻力，但是当你不刻意用力的时候，就跟小孩一样，赤子之心。你看电影里头不是有经常有小孩子就是被狼群被野兽收养吗？野兽都不会去伤害一个乳臭未干的孩子，因为他对他没有威胁。所以到底在这一个一直在变化，特别是疫情的这种时候，我们想要的安全感来自于哪里？我总觉得安全感来自于我有强大的力量，但是到底什么是强大？所以柔和的去联合，能和周围融合在一起，或许是比你觉得自己非常强大，能够去做一切，征服一切来的更会带给你安全感。这句话在《道德经》里头讲，含德之后比如赤子，赤子之心就是赤条条的孩子，也就是婴儿。道德的，在老子看来，道德的最高象征就是赤子。好了，今天就到这里了。